长城、三枪拍案惊奇、建国大业，这些知名电影的服装、道具、拍摄场景，在北京国际电影节嘉年华上可以一览无余。近日，记者来到北京怀柔，感受电影幕后的故事。走进电影辅导博物馆，桌椅家具、车辆武器摆放的密密麻麻的道具看似不起眼，其实许多都在多部影片中演出过，甚至有一些还是真正的文物。服装更是琳琅满目，从古代到近代，从舞衣到戎装，各种服饰既有着浓浓年代感，又仿佛十分熟悉。走近一看，挂着的标牌记载着他们来自哪部电影，周迅、闫妮、小沈阳等明星穿过的戏服都在这里展出。前来参观的除了影迷，也有不少从业人员。演员何军也来到了现场，谈及自己表演生涯中穿过的服装、用过的道具，他怀有深深的感情。他告诉记者，无论是设计还是穿着表演，古装都有较大难度。说心里话，还是古装啊，就是稍微就是难一些啊，因为他要把中国那个传统的就古代的那个服饰，他进行现在的一种重新的一种诠释，那些行头就穿就很费劲儿啊，尤其绑头的时候，尤其没有专业训练的，绑一会儿就是几分钟你就迷糊了。除了服装道具，电影拍摄的场景展示也吸引了许多观众。在一处中国古代街道场景中，古色古香的店铺、亭台楼阁韵味十足，墙上的告示等细节十分还原，砖瓦都透着一股子古朴气息。身着现代服饰的观众在这样的场景中穿梭，摄像机等拍摄设备也架设其中，还原电影拍摄场景，这一切令不少观众大呼穿越。这有点好像穿越时代的感觉吧。翻到古社会是吧，以前到时社会怎么繁华，过去的人文观价值观是吧。这些场景是一般我们都是在电视里看到嘛，这次亲身体会一下觉得还不错。这个历史啊，很多这些东西在现代当中都已经很难去复原，所以说在这种环境，有这种条件可以让我们领略重温历史，然后能感觉能回到古代那种感觉。无论是服装道具还是场景设计，在电影中都不可或缺。因此，现身嘉年华的两位国家一级演员谢芳与张牧也在接受记者采访时，对这些幕后英雄表达了敬意。幕后英雄是什么呢？就画妇道，啊，还有这个摄露美，这个各个方面哪一方面弱都不行，都很强的阵容。现在在这的我，像我这一生当中所有为我们合作过的摄露美画幅道的所有的工作人员，有的已经去世了，向他们表示感谢，向他们致敬。